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积极丢组这内阁团队，国共媒体报道讲，有可能做川普政府国务卿的前国安顾问奥布莱恩，切切跟咱台湾驻美代表于大雷行午餐，而且收到赖清德总统的正式贺函，转交川普团队，真侪名这个前川普总。前川普政府官员拢讲，川普伫个政权交接期间，伊还有可能甲赖总统来通话。特别重回北京，美国总统当选人川普积极调组内阁团队，暗过最近的社群发文宣布，未邀请前驻联合国大使海蒂，加前国务卿庞贝奥接过。另外，外国媒体点名川普指点定的国务卿可能竞选之一，是川普的前国安顾问奥布莱恩。Something similar from the Chinese with the buildup of the PLA Navy now.Maybe in 10 or 15 years they'd be in better shape to do it. But even once you get to Taiwan, there are very few landing beaches.So I think it's a hard operation. 做国安顾问期间，奥布莱恩就正关心中国对台威胁。下阵了后，也甲台湾政府互动密切。二零二三年三月时阵，也率团来台访问，甲迄时阵的总统蔡英文、副总统赖清德见面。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最近报道，奥布莱恩切切甲咱的驻美代表于大雷食中道顿，阁收到赖清德总统的正式贺函，然后转交予川普团队。报道也表示，真侪前川普政府官员讲，川普伫政权交接期间，伊还可能甲赖总统通电话。外交部已经请我国驻美国代表处转送赖总统致川普总统当选人的贺函，除了祝贺胜选外，也表达期待在台美紧密友好伙伴关系的基础上，进一步强化与川普政府的合作。至于相关细节，外交部没有评论。我个人觉得，不无可能在一月二十号以前，川普上任之前，跟赖总统进行一个电话的一个交谈。毕竟这个已经有先例了。那另一方面，川普他当然还没有上任，他不是美国官员，当然也谈不上有任何的一个违反美国所谓一中政策任何的一个问题。学者指出，川普的特点就是无确定性关，无排除伊可能希望透过甲台湾的互动来施压中国甲美国进行贸易谈判。最近判依照前总统蔡英文甲川普通话前提，川台通话也有可能发生。记者综合报道。